机上闹哄哄，不少人拿起手机一直对着前面录。12号下午3点多，这架香港快运航空要从桃机飞往香港，不过机上两名香港旅客情绪异常，在飞机上大吵大闹，甚至直接用广东话对着空服员大声咆哮，说自己行李被偷还受损，甚至高呼我是天主圣母玛利亚，还提到总统蔡英文竟敢不亲自接待。航警局也立刻上机处理，强制将人带离。危害飞行安全为由表明拒载，为该两名旅客仍拒下飞机，经多次沟通无效后，由该班机的座舱长宣读拒载事由，随即由本局保安大队制服员警强制带离机舱，并办理退关事宜。根据了解，班机延误了1个多小时才起飞，只是大过年，其他乘客搭机出游好心情，被这么一闹，心中怒火差点按捺不住。